全民穿越公路求生游戏，每个人面前都凭空出现一只手提箱，打开就能选择任意车型。当所有人都争抢着选择各种超跑时，而你却转身选择了一辆50宏光，其他人都夸你是个宝匹龙，你嘴角反而翘了起来。那群人根本不懂，在公路求生里，油耗低、底盘高才是真正的硬实力。此时，一块巨大的虚拟屏幕浮现在你眼前。荒路求生规则，简单来说没有规则，唯一的要求通过获取资源活下去。你扫了一眼，便踩下油门驶了出去，跑了110里路。你瞥了一眼油表，指针几乎纹丝没动，不愧是神车啊！你拍了拍方向盘，100公里1.5的油耗，可不是吹的。就在这时，路面前方出现了一个木箱，你把车停稳，走过去打量了一番，应该就是资源箱了。你从后备箱摸出一把木锤，抡起来砸了2下，木箱纹丝未动，箱面上浮现出25的提示。你咬咬牙，又狠狠补了一锤，提示变成了35，箱体终于裂开一道缝。正在这时，脑海深处突然炸开一道冰冷的声音：恭喜宿主绑定无限增幅系统，每件物品可增幅1次。你愣了半秒，旋即大笑出声：什么？这破天的富贵终于轮到我了！检测到木锤可增幅，是否增幅？增幅，增幅成功。木锤青铜锤提示：青铜锤奋力砸10次，可砸碎青铜资源箱。那拿青铜锤砸一个木质资源箱，岂不是轻轻松松？你拎起青铜锤，奋力一砸，木质资源箱发出一声沉闷的爆裂，碎片四溅。你低头一看，地上只有一小瓶浑浊的河水，标注100毫升。你拎起瓶子，对着光晃了晃，眉头拧成了结，耍我的吧？这水能喝吗？可你没时间多想，才下车一趟，头顶毒辣的阳光已经烤得你头昏脑胀，嗓子干得冒烟。你赶紧钻回车里，再不喝水，自己就要脱水而死了。你正打算硬着头皮抿一口，系统提示音再次响起：检测到100毫升浑浊河水，可增幅，是否增幅？增幅，增幅成功。100毫升浑浊河水，10升矿泉水。话音刚落，一大桶清澈透亮的矿泉水凭空出现在你面前。果然，你一把拧开瓶盖，仰头畅饮了好几大口。如此炎热的环境下，有了这桶水，至少几天之内不会被渴死。你放下水桶，目光转向你的50宏光，试探性的想了一下，果然车子不能增幅，应该和资源箱一样被排除在外。你启动车子继续前进，顺手打开了聊天广场，想看看其他玩家的情况。结果你发现，你竟然是第一个找到资源箱的人。广场上哀嚎一片，好渴啊！有水喝吗？谁给我一口水，我出去给他转2个亿。谁给我水喝，我出去就嫁给他。有人有油吗？我可以给你报身份证。给我一点油，我可以教你唱跳、rap， 还有篮球。你看着这些条件，摇了摇头。在这个游戏里，钱和女人都是身外之物，只有资源才是真理。这时，一条消息引起了你的注意：我得到1升劣质汽油，但我的帕加尼巨神是顶尖超跑，劣质汽油根本用不了啊！你眼睛一亮，立刻点开他的主页，发送私信：你用不了的话，我拿1升矿泉水跟你换，怎么样？对方丝毫没犹豫。玩家陆万成发起交易，是否接受？接受。1升劣质汽油出现在车内，检测到1升劣质汽油，可增幅，是否增幅？增幅，增幅成功。1升劣质汽油，50升精炼汽油。你倒吸一口凉气，不仅质量从劣质提升为精炼，数量竟然也翻了50倍。精炼汽油浓度更高，更耐用，而你的50神车本身油耗就低，这些燃油够你跑很久了。你心情大好，直接打开了空调，冷风呼呼的吹着，你舒服的靠近座椅，外头烈日炎炎，别人还在为一口水发愁，你已经吹上空调了。继续前行。50神车虽然实用，但受价格所限，没有安全气囊之类的保护措施，你也不敢狂飙，车速始终保持在70迈上下。不远处又出现了一个木质资源箱，你把车停稳，没有急着下车，而是按照惯例先查看四周环境。在这个求生游戏里，一切都是未知的，你只有1条命，确认四周没有异常后，你抄起青铜锤快速下车。说实话，这种开盲盒的感觉可比拆快递刺激多了。你走上前，一锤砸下去，结实的木质资源箱应声碎裂，一道黑影猛地窜了出来。你定睛一看，一只硕大的黑耗子正迎面朝你扑来。你本能的弯腰一闪，大黑耗子扑了个空，落在2米开外，呲着牙转过身来。你趁他还没发起第2次攻击，一把抓起箱子里散落的物资，撒腿就往车上跑，猛地拉开车门钻进去，砰的关死。咚咚，车外传来一下又一下的撞击声。你心有余悸地看着后视镜里那只巨大的黑耗子道：什么品种的老鼠能长这么大？
是3路长大的吗？没有趁手的武器，你不可能跟这种东西正面硬刚，万一受伤被感染，这里缺医少药，等待自己的只有死路一条。你赶紧发动引擎，油门踩到底。大黑耗子在后面穷追不舍，但终究还是被甩在了身后。你终于松了口气，低头看向刚才慌忙中抓到的物资，一个发霉的烧饼，还有一张设计图，武器设计图，普通伞兵刀，所需材料：精铁8，白铜1。检测到武器设计图，可增幅，是否增幅？增幅，增幅成功。普通伞兵刀设计图，寒风 T1，多用军刀设计图，所需材料：精铁26，金刚3，白铜1。提示 ：T1级近战武器，代表国际上较为先进的设计。你看着上面的材料需求，兴奋中带着头疼。图纸是骚，可这需要的材料也太吓人了吧！矿石10炼为铁，20炼为金，50炼为钢。你心里清楚，游戏初期想弄到这些材料难度不小。你又看向那块发霉的烧饼，没就算了，关键还跟那只大黑耗子待过，要不是有增幅系统，你早扔了。增幅成功，发霉烧饼烤馕100，一大堆金黄酥脆的烤馕瞬间堆满了车内，香气扑鼻。你来到这里还没吃过东西，抓起2个就往嘴里塞，狼吞虎咽。吃饱之后，你简单盘算了一下现有物资，随即做出一个决定，打开交易广场。发布悬赏任务，玩家林毅发布悬赏，悬赏范围精铁、金刚、白铜及各类金属资源，每一种金属资源可兑换矿泉水100毫升或烤馕1张，悬赏池矿泉水3升，烤馕20张。消息一发出去，私信便陆续涌了过来。林毅大佬，我这有一条小皮鞭，能不能换你一张烤馕？林毅哥哥，我还是个处，我很好的，给我100毫升矿泉水和1张烤馕，我今晚就是你的了。你面无表情的划过这些消息，不是在原来的世界了，你对这些毫无兴趣，现在需要的只有资源。过了一会儿，悬赏提取区终于有了收获，一块普通的铁，你拿出来，直接增幅。增幅成功，普通铁精铁6。离打造武器又近了一步，你信心满满，但也知道不能干等着，于是开着车哼着歌继续往前走。行驶了一段时间，又发现一个木质资源箱，你下车小心翼翼地走过去，一锤砸开箱子，然后立马跳开，没有怪物，只有一瓶100毫升的普通水，还是水资源，不错。增幅成功，100毫升普通水，5升盐汽水。盐汽水，你眼前一亮，在中暑和脱水环境下，盐水是最好的恢复手段。缺少盐分不仅会体弱多病，浑身无力，严重时甚至会休克。你大口灌了一口盐汽水，顿时神清气爽，回到车上继续前行。眼看日头西沉，你决定找个安全的地方停车过夜。开了一天的车，确实需要休息。你把车停好，打开交易广场，清点悬赏成果，收获普通铁6，普通钢1。果然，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发现金属资源了。你立马取出来增幅，增幅成功，获得精铁26，金刚4。金刚居然还多出一块，意外之喜啊！现在离打造寒风 T1多用军刀只差一块白铜了。你看了看周围漆黑的荒野，再次检查车锁，确认安全后，闭上眼准备入睡。第二天天刚亮，你便打开交易广场，没有你想要的白铜资源。打开聊天广场，今天的气氛格外沉闷。昨晚几个还能叫得上名字的活跃玩家，全都没了动静，应该是凉了吧？你低声嘀咕，估计是夜里出去搜物资遭的。经过一夜的残酷淘汰，很多玩家终于接受了现实，纷纷发言：只有手握资源才能活。新的一天从搜资源开始出发，今天一定要弄到金属资源。看着这么多人心甘情愿地为你打工，你不禁感慨，这就是当资本家的感觉吗？与此同时，另一辆车内，一个妩媚的声音响起，那是全网知名主播柳梦瑶。不愧是我榜一大哥，真是我的真命天子，竟然找到了白铜。他对着屏幕娇声说道，随即话锋一转，眼底闪过一丝精明。一定要拿这块白铜狠狠敲诈林毅一笔。他对着私聊频道撒娇。对呀，那家伙现在过得可真滋润。这样吧，换到的资源我和你平分，怎么样？遇到你真好，我做你女朋友啊。对面的老哥听得心直痒痒，想都没想就把白铜交了出来。然而白铜刚到手，柳梦瑶立刻把对方拉黑了。他看着手里的白铜，懒洋洋地笑了一声。男人果然一个比一个好骗，白铜这么稀有的资源，我随便几句话就拿到了。随即他在聊天广场公开发消息，林毅，我这里有你要的白铜，想要乖乖拿出5升矿泉水和3天的食物。
否则你永远也别想得到。这明目张胆的敲诈，令聊天广场瞬间安静，所有人都在等你的回应。你盯着这条消息，思忖了一会儿，还真是狮子大开口，但没有白铜，武器就造不出来。你正打算咬牙加码悬赏时，一条私信突然弹了出来，发送者陆万成。兄弟，你急需稀有金属白铜吗？是的，你回了2个字，下一秒，一个交易请求出现在面前，你愣住了。对方没有提任何交换条件，也就是说，这块白铜陆万成要白送给你。你心头一暖，这家伙还挺靠谱。你没有犹豫，在交易栏里放上了5升精炼汽油、1升矿泉水和5张烤馕，然后点击确认，交易成功。你给陆万成发了条私信，我不能白要你的东西，这些物资你收下。太多了，兄弟，我不能收。收着。陆万成想了想自己和妹妹的处境，最终还是没再推辞。那就谢谢兄弟了，银翼，我真不知道怎么报答你。以后你要是需要什么稀有资源，都先找我，我一定帮你留意。材料齐了，你撤掉了悬赏任务，拿到白铜后，你试了一下，果然不能增幅。提示：仅可增幅从资源箱中开出的物品。那这块白铜是怎么来的呢？你琢磨了一下，算了，先把武器打造出来再说。原本你还想等武器造好后再增幅一次，看来是行不通了。你打开寒风 T1军刀设计图，投入所有材料。恭喜玩家林毅打造出 T1级寒风军刀，是否全区通告？你一愣，立马选择不通告。闹呢？这可是无规则求生游戏，傻子才会在前期暴露自己的底牌。话音刚落，一把军刀凭空出现在你手中，入手冰冷，宛如玄铁。你举起刀，看了一眼刀刃，锋利的仿佛连目光都能被割伤。试试。你环顾车内，不行，这些都是重要物资，不能糟蹋。于是你下车，环顾四周，最后目光落向地面。你单手握刀，刺入公路路面，插入，拔出，一气呵成。路面像老豆腐一样被轻松贯穿，一度让你怀疑自己刺的不是柏油马路。有了这把刀，安全感满满。你满意的收刀回到车内，打开聊天广场，发现已经炸了锅。林毅大佬，怎么取消悬赏了？是啊，我刚找到一块铁矿，可我现在需要水啊！求求了，恢复悬赏吧，有机会人家一定给林毅大佬生猴子。楼上腐女走开，像林毅大佬这种品味极高的男人，一定喜欢我们书香门第的女孩。书香门第，林毅大佬，我是舞蹈生，懂的都懂。你嘴角一笑，被这么多人追捧的感觉确实不赖，但你重新上架悬赏，可不是因为被甜爽了。你清楚，随着时间推移，别的玩家也会获得设计图，到时候金属资源的价格会疯涨。趁现在赶紧收割一波。你再次拿出3升水和50张烤馕作为悬赏奖励，规则不变，每一块金属兑换100毫升矿泉水或1张烤馕。然后你继续开车上路。丁，交易到账，炼铁1。丁，交易到账，稀有金属白铜1。丁，交易到账，普通钢1。资源源源不断的入账。就在这时，你余光瞥见路边杂草堆后面一个青色的箱子若隐若现，青铜资源箱。你拿出青铜锤，谨慎地下了车，走到资源箱旁，深吸一口气，开始用力猛砸。1锤、2锤、10锤，箱子碎裂的瞬间，你握紧军刀，猛地向后跳开，警惕地扫视四周，没有危险。地上散落着2样东西，一个医用急救包和一片指甲盖大小的甲片。你弯腰拾起物资，正准备转身上车，背后的荒草丛突然传来沉重的响动，连脚下的地面都在颤抖。你瞳孔一缩，后面那东西个头绝对不小，你头都没回，拔腿就跑。风声裹挟着野兽的嘶吼灌入耳中，你余光一扫，一头獠牙外翻的巨型野猪正朝你冲来。去他妈的，哪来的巨齿野猪？你知道50虽然省油，但绝对扛不住这畜生，蓄力一撞，回车是来不及了。你看到前方有一片乱石堆，当机立断冲了上去，3步并2步爬上小山坡，野猪冲到坡下，仰着头朝你怒吼。你抓起脚边的石头狠狠砸下去，野猪被彻底激怒，嘶吼着往上冲，但它身躯太过沉重，脚下圆滚滚的碎石被挤压得四散划开，四只蹄子越陷越深，整头猪卡在了石堆里，动弹不得，只能愤怒地咆哮。卡住了，你眼中金光一闪，机会只有一次，你抽出寒风军刀，纵身跃下，电光火石之间，刀光如炼，野猪连惨叫都没来得及发出，就被你利落地分割完毕。你费了9牛2虎之力，把这些猪肉全搬到车上，此地不宜久留，你已经停了太久了，立刻发动引擎继续前进。又行驶了一段路，砸开一个木质资源箱，拿到200毫升矿泉水。车内空间有限，你暂时没有增幅，先放着。你拿起今天的重要收获，医用急救包，增幅成功。医用急救包，军用急救包，军用物品的质量可不是盖的。你微微一笑，将急救包妥善收好，然后你看向那块小甲片，检测到反应装甲碎片，可增幅，是否增幅？你倒吸一口凉气，什么？这是主战坦克才会装备的反应装甲？发达了，
增幅成功，反映装甲碎片 T3 级复合防爆甲板80，恭喜玩家林毅获得 T3 级复合防爆甲板，是否全区公布？不公布。然而下一秒全区公告，恭喜编号123271，玩家成功打造 T3 车用装备1720，车载装备功能开启。你直接愣了，不是说不公告吗？好在只显示了编号，没有暴露身份。你长舒一口气，随即注意力被新功能吸引。车载装备，你打开功能页面，发现竟然可以更改车辆组件，载具主架构能被防爆甲板替换。你立刻执行替换。车的外观没什么变化，但隐形的防爆甲板已经覆盖在了车身上。虽然要完全包裹整辆车还需要120块，但至少现在主驾驶位已经被保护起来了。T3 级复合防爆，不说能扛住坦克炮，挡几发步枪子弹还是轻轻松松的。你满意的拍了拍方向盘，目光落向后座堆着的猪肉，肚子适时的叫了一声，今晚吃烤猪肉。你打开交易广场，发布新的悬赏，悬赏目标木炭、火鸡、调料、烧烤架等烧烤道具，每样可兑换100毫升水或1张烤馕。为了以防万一，你又下车去捡了20-30根野生木柴，荒山野岭的，数目不少，木柴倒不难弄。回来后打开交易广场一看，收获不错，烧烤架1，木炭3，孜然辣椒面200克，还有1瓶江小白。你笑了，江小白都有，好家伙！其他玩家除了生存必需品之外，这些杂七杂八的东西还真是不少。你取出木炭，增幅成功，普通木炭3，优质木炭100。你架起烧烤架，点上木炭，切好猪肉串上去，油脂滴落在炭火上，滋滋作响，香气弥漫在夜色里。你撒上孜然和辣椒面，再小酌一口江小白，惬意。然而聊天广场上却传来一条令人揪心的消息：我是陆万成，我妹妹她不听劝，夜里跑出去搜物资，被草丛里潜伏的巨蜥咬伤了脚，伤口被感染了。各位大哥大姐，谁有消毒药水或者急救药品？求求你们了，救救我妹妹！聊天广场顿时安静下来。巨蜥满嘴细菌，被咬伤怕是凶多吉少，大伙儿自己都还在愁吃喝，哪有多余的急救用品？你去找林毅大佬试试看吧。有人出了个主意，陆万成犹豫了。你帮过他，他一直不太好意思再打扰你，但为了妹妹，丁，你收到一条私信，你打开一看，只有一句话：求求你，救救我妹妹，她才19岁。交易页面随之弹出，陆万成放上了他手头最值钱的东西，一张粒子空间戒指设计图。你看了一眼，没有丝毫犹豫，直接放入军用急救包，点击交易，交易完成。你打开粒子空间戒指的介绍，粒子空间戒指除生物外，任何物品均可收入粒子空间，拥有者凭意念即可瞬间存取物品，且粒子空间内时间静止，物品永不损坏。你瞪大了眼，我了个去，真的是储物法宝！翻到材料栏，所需材料粒子尘埃，设计图上的材料栏倒是简单，只需要一种东西，粒子尘埃。粒子尘埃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你翻来覆去研究了半天，毫无头绪。不过转念一想，既然设计图里标注了这种材料，游戏中就一定能找到。你打开交易广场，玩家林毅发布悬赏，悬赏目标粒子尘埃及一切从未出现过的稀有材料，悬赏奖励野猪肉、精炼汽油。发完悬赏，你继续大快朵颐，把剩下的烤猪肉吃了个精光。饱餐之后，你望着旁边还剩的烤肉和盐汽水，脑海里浮现出陆万成的脸。这哥们儿讲义气，白送了一块白铜，帮了自己不少忙，让他好好活着，将来还能给自己提供更多资源。你打开交易页面，给陆万成送去了5斤烤肉和800毫升盐汽水。陆万成收到后，声音都在发颤。这真的是给我的吗？你妹妹受了伤，需要休养，营养也得跟上，收着吧。陆万成千恩万谢地收下了。此时3000里外的一条荒路上，陆万成的妹妹陆婉晴淋成警校一枝花，用了军用急救包之后，身上的伤已经好了大半，此刻正靠在车座上，一手啃着烤肉，一手端着盐汽水，总算有了点活气儿。陆万成看妹妹气色恢复了些，笑着试探道：对了，婉晴，要不哥给你介绍个男朋友，绝对靠谱。陆婉晴白了他一眼：不要，老哥，我可是警校一枝花，还需要你介绍？陆万成收了笑，压低声音郑重叮嘱：对了，这个游戏里很可能有囚犯，你一定要藏好自己的身份，千万别让人知道你是警校的。知道了，哥。陆婉晴打了个哈欠，揉着太阳穴：我头有点晕。肾上腺素的药效就管这么一会儿吗？快把车锁检查一遍，赶紧休息。天亮了，50红光再次出发。你打开聊天广场，一条消息立刻引起了你的注意。我今天搜物资，在资源箱里找到了一个鸟窝，里面有2个蛋，羡慕有鸟蛋吃了。你们不知道，我正准备大快朵颐的时候，发
现竟然是毛蛋，这玩意儿我可不敢吃。你眼珠一转，立刻发送私信，你还剩1个蛋吧？我拿1斤猪肉跟你换，怎么样？ 1斤猪肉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交易页面闪动，1枚蛋稳稳落入你手中，检测到普通鸟蛋可增幅，是否增幅？增幅成功。普通鸟蛋毛腿鱼鸮蛋。提示：毛腿鱼鸮是世界上体型最大的猫头鹰，成年后体型可达67至77厘米。你盯着手里这枚蛋，咽了口水，要是在原来的世界吃了这东西，怕是要牢底坐穿。忽然，蛋壳表面浮现一行金色文字：滴血可孵化。你拿起寒风军刀，在指尖轻轻一划，3滴鲜血滴落蛋壳，瞬间被吸收得干干净净。毛腿鱼鸮已进入孵化期，预计孵化时间10小时。你小心翼翼地把蛋安放在副驾驶座上，然后继续上路搜寻物资。1个上午，你找到了3个资源箱，可惜2个是空的，只有1个开出了1包夹心饼干，增幅成功。夹心饼干奥利奥10包。下午运气好了不少，1块面包，100毫升普通水，甚至还开出1包退烧药。药物这东西多多益善，有备无患。你把这些物资统统增幅成功，获得肉松吐司面包20，纯净水10升，军用速效退烧药50粒。收好物资后，你的目光落向副驾驶上的蛋，孵化期快要结束了，蛋壳上出现了细密的裂纹，越来越多。咔嚓一声脆响，一只毛茸茸的小猫头鹰破壳而出，歪着圆脑袋看向你，一双大眼睛滴溜溜地转。你笑了，取出半斤猪肉放到它面前。小家伙一眨眼的功夫就全吞了下去，打了个饱嗝，缩成一团毛球，呼呼大睡。你摇了摇头，发动引擎继续上路，准备找个安全的落脚点休息。与此同时，不远处的荒路上，2辆越野车撞在了一起。坐在路边树旁的陆婉晴已经开始后悔了，没听老哥的话，伤势没完全恢复就跑出来找物资。而现在3个剃着光头的囚犯正把他围在中间。1个光头翻完了车上的东西，嬉皮笑脸的走过来，手里晃着一件衣服。老大，你猜我在车上发现了什么？那是一件制服，临城警署学员。为首的光头脸色瞬间阴沉下去。临城警署，学员靠北，老子这辈子最恨的就是警署，弄死他！3人步步逼近。就在这时，一辆50红光缓缓停在了旁边。你透过车窗看见3个壮汉围着一个柔弱的女子，眉头微皱。你把寒风军刀藏在身后，推开车门走了过去。其中1个光头笑嘻嘻地迎上来，手背后却藏着一把匕首。兄弟，你也是来帮忙的吗？你刚想开口问是什么情况，昏暗中一道白光骤然刺来，匕首直奔你腹部。你反应极快，瞬间抽出寒风军刀格挡。T1级军刀的硬度可不是普通匕首能比的。叮的一声脆响，光头手上的匕首直接断成2半，唯一的武器没了。3个壮汉脸色煞白，转身拔腿就跑，连车子都不要了。你没追，在荒路求生里没了交通工具，离死也就不远了。你转身走向他们丢下的越野车，开始搜刮物资。身后传来一个虚弱的女声：我还没站起来呢，你就去舔包了，真的合适吗？你头也没回，继续翻找。5根火腿肠，我要王中王的。你嘟囔了一句。500毫升农夫山泉，有点甜。300毫升普通汽油，2包半华子，1根麻绳。你正准备收拾走人，目光忽然被角落里一小撮东西吸引住了，宛如碾碎的银屑，在微光中闪闪发亮。检测到稀有材料粒子尘埃，可增幅，是否增幅？你瞪大了眼睛，手都在发抖。什么？这就是粒子尘埃？增幅成功。粒子尘埃纯净，粒子尘埃30份，30份纯净粒子尘埃出现在掌心。你二话不说，立刻打开粒子空间戒指设计图。恭喜编号123271玩家打造出杰出级随身装备粒子空间戒指，是否全区公告？不公告。一枚极具机械科幻感的戒指凭空出现，稳稳套在你的手指上。你看着地上散落的物资，对着它们一挥手，心中默念收，所有东西瞬间消失。取出华子，1包崭新未拆的华子出现在手中。你仰头大笑，这笑声传出去老远。倒在地上的陆婉晴听得浑身一抖，差点又哭了。不会吧，这是刚出虎口又入狼窝了吗？你完全没注意到他的反应，依然沉浸在收纳的快乐中。收，给我收！几秒钟不到，车里堆积的大量物资全被吸进了粒子空间戒指。粒子空间里时间是静止的，食材不会变质。你想到那300多斤野猪肉，美滋滋的自语，以后我和小家伙天天都能吃新鲜肉了。储存问题解决了，你就能放开手脚大量囤积物资。接下来最需要的是设计图，尤其是热武器设计图。你打开交易广场，玩家临意发布悬赏，悬赏目标任何设计图纸，悬赏奖励精炼汽油，数量不限，来者不拒，一切可谈。随后你把刚搜到的杂物全部增幅成功，获得精肉火腿50，精炼汽油30升，华子2条，矿泉水10升，钢丝绳1，全部收入戒指。你点上1根华子，长长吐出一口烟，
间，该找个地方烤肉吃了。你发动引擎，武灵红光驶离了现场，望着远去的车尾灯，陆婉晴直接呆住了。车上不是还有个空座位吗？可你已经一溜烟开出好几里路了，正沉浸在得到粒子空间戒指的喜悦中，满脑子都是再也不用担心空间不够用。等等，你猛地一拍方向盘，我的天，怎么把陆婉成的妹妹给忘了？你急忙减速掉头，一路飞驰回去。此时的陆婉晴因为伤势复发，已经开始发起了高烧。绝望之际，远处传来了引擎声，武灵红光稳稳停在他面前。你走下车，陆婉晴仿佛抓住了救命稻草，挣扎着抬起头，帮帮我，我家很有钱的。钱在这儿没有意义。你蹲下身看着他，帮你可以，不过你得付出一些代价。陆婉晴沉默了几秒，咬着牙，行，你想要什么就拿什么吧，别把我一个人丢在这里。嘿嘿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陆婉晴闭上了双眼，然后她感觉到你的手越过她，伸向了她身后那柄大大的金色锤子。你一把拎起金锤，在手里掂了掂，自己经过系统增幅后才得到青铜锤。而这女人居然拥有金锤，比自己的锤子高出整整2个等级。陆婉晴睁开眼，发现你拿的是金锤，表情有些复杂，似乎还有点失望。你还有什么？你问。水、烤肉，还有一升精炼汽油。还有呢？那把锤子和什么？陆婉晴犹豫了好一会儿，终于说出口。还有一张手枪设计图。作为临城警署学院的学生，他一直梦想拥有一把属于自己的配枪，但事到如今，命比枪重要。成交。天色已晚，望着陆婉晴烧得通红的脸，你拿出2粒军用速效退烧药递给他，随后把他送回他自己的车上。这个状态肯定没法开车了。你想了想，从戒指中取出钢丝绳，把2辆车连在一起，引擎发动，拖着他的车一起离开了。找到一处合适的地点后，你拿出木材，很快在2辆车之间升起了一堆篝火。你取出几张烤馕放到火旁，陆婉晴闻到香味，拖着虚弱的身子凑过来，抓起烤馕就狼吞虎咽。你不吃吗？他边嚼边含糊地问，这些是专门给你的，我来之前已经吃过了。能不能把我车上的水拿过来？这饼有点噎嗓子。这一顿我请，你自己的水留着吧。你递给他300毫升纯净水。吃饱喝足后，陆婉晴这才注意到你脚边蜷缩着的毛茸茸小东西。在求生游戏里，你居然养了一只鸡。鸡？你嘴角抽了一下，这是猛禽。我看它露出来的，也就是小鸡爪子呀。你呆滞地看着他，深吸一口气，这是鹰爪。你不会是？陆婉晴凑近看了看。好吧，好吧，那以后一定很威猛。小家伙似乎听懂了，开心地蹦了2下。行了，陆婉晴打了个哈欠，我吃好了，该休息了。你把他送回车上，转过身，却发现小家伙嘴里叼着的肉不嚼了，死死盯着篝火上架着的烤猪肉。你也知道熟肉好吃了，于是你一口，他一口，人鸟共享，吃得不亦乐乎。你一挥手，500毫升盐汽水凭空出现在掌心。这粒子戒指太好用了。忽然一条私信把陆婉晴惊醒了，她揉揉眼睛一看，是老哥发来的。婉晴，你搞什么？怎么一天都不回消息？对不起哥，今天发生了点意外，被3个囚犯劫了。什么？你现在怎么样？没事吧？没事了，一个叫林毅的救了我。林毅？陆婉成愣了一秒，旋即松了口气。那确实没事了。陆婉晴正疑惑老哥为什么这么笃定，忽然一股烤肉的香气随风飘进了车里。他蹑手蹑脚下了车，从背后悄悄靠近。小家伙最先发现了他，立刻叫了起来。你吓了一跳，条件反射的一挥手，把面前的烤肉全收进了粒子空间戒指。刚一回头，就对上了陆婉晴瞪得溜圆的眼睛，死死盯着你的左手。你低头一看，左手还抓着一根没啃干净的烤猪排。你尴尬一笑，我解释一下，送你回车之后，我发现一只自己撞死的野兔，想着你也吃了药睡着了，就没打扰你。陆婉晴盯着你手里比兔子还大一圈的肉排，眼泪不争气的从嘴角流了下来。其实要不是你今天意外打造出了戒指，那几百斤野猪肉放在外面都吃不完，肯定会大方分给他。可这会儿刚体会到储物的快乐，一时没控制住囤货的欲望。你叹了口气，转身回车里取出3根精肉火腿、1瓶500毫升盐汽水和1包奥利奥，递给陆婉晴。那啥，烤肉真没了，大香肠你吃不吃？陆婉晴接过东西，你们便各自回到车里，锁好车门。你拿出那张手枪设计图，看着上面闪烁的可增幅标识，丝毫没有犹豫。增幅成功。普通手枪设计图沙漠之鹰，手枪设计图所需材料：金刚9、不锈钢5、黄铜3、碳钢1。你盯着增幅后的设计图，眼中满是期待。作为军事爱好者，你深知这把枪的威力。打开悬赏广场一看，经过这几天的持续悬赏，各类金属资源领取区已经堆满了金属，你全部取出，统统增幅。增幅成功，获得金刚23、精铁46、星段不锈钢18、碳钢3、黄铜9。没想到居然直接凑够了打造材料。你立刻打开设计图，全服公告，恭喜编号12327玩家林毅打造出全服第1把稀有肌肉武器，全服武器排
排名激活。你打开排行榜，第1名稀有级沙漠之鹰手枪林毅，第2名普通级13连发自动手枪，第3名破损级王八盒子。排行榜末端有一行小字：武器前3霸榜1周可获得声望奖励。第1名1000声望，第2名500声望，第3名300声望。声望干什么用的？你嘀咕了一声，随即注意到旁边的装备品级说明，点开查看，品级由低到高：破损、普通、T1、稀有、杰出、卓越、完美。也就是说，你的沙漠之鹰比第2名高出整整2个等级，而粒子空间戒指也不过是杰出级。你开始期待完美级装备到底有什么样的威力？虽然有系统在手，但资源箱里能开出什么，终归只能靠运气。想着明天一早就出发搜物资，你闭上眼养精蓄锐。第2天一早，你一睁眼就发现陆婉晴蹲在你的车门口。怎么了？我的车发动不了了。你叹了口气，只好让她坐上副驾驶。50红光出发。不得不说，陆婉晴这姑娘运气是真的好。车上多了她之后，你还没行驶多远，一个青铜资源箱就出现在了眼前。你拿起金锤走过去，一锤砸下，金锤砸青铜箱的威力果然不同凡响，资源箱干脆利落的碎裂开来。小心！陆婉晴突然在车里大喊，一只剧毒的箭毒蛙从碎片中蹦了出来。你眼疾手快，抽出寒风军刀，一道黑影闪过，箭毒蛙应声倒地。你松了口气，这家伙的毒素3分钟之内能毒死10个成年人，要是反应慢1秒，后果不堪设想。确认安全后，你取出资源箱里的物资：橘子、苹果、香蕉。增幅成功，获得爱琴海蜜橘100，极品红富士苹果100，东海岸大香蕉100。天天吃肉固然痛快，但水果里的维生素也是维持健康不可或缺的。你将水果全部收入粒子空间戒指，回到车内递给陆婉晴一个香蕉和一个橘子，又掏出一块大肉喂给小家伙。那块肉比小家伙整个身子还大一圈，他一口就吞了。陆婉晴目瞪口呆，这身体里装了一整个大胃袋吧？你们继续出发。没过多久，你从后视镜里发现3辆法拉利正从后方飞速追来，你的50神车比速度肯定跑不过跑车，只好停下。3辆法拉利呼啸着停在旁边，下来几个凶神恶煞的大汉，其中一个眼尖的，一眼就透过车窗看到了车里的陆婉晴。老大，这次真有的爽！几个人齐刷刷望向车内，眼睛都直了。我看那个小妹妹好像有点生病啊，大伙儿都来帮忙打几针。你走下车，几个恶汉立刻围了上来，为首的一个拽着拳头，满脸横肉。识相点，我们可都是原来那个世界有名的医生，打针的事儿我们来就行了，你哪凉快哪带着去。你面无表情，反手掏出沙漠之鹰，为首的恶汉先是一愣，随后放声大笑。据我所知，现在有手枪的一共也就2个人，你一个开50的，吓唬谁呢？对，肯定是玩具。旁边的人附和道。恶汉握着拳头，一步步朝你逼近，你没有犹豫，砰！恶汉应声倒地。之所以没在第一时间开枪，只是想省几颗子弹罢了，但不给这些亡命之徒一点颜色看看，真把自己当软柿子了。妈呀，是真枪！剩下的人全部吓得愣在原地，谁能跑得过真理呢？你平静地说。随后你让他们把所有物资掏出来：500毫升河水，6块小麦面包，2升劣质汽油，6把开山刀。除了开山刀之外，其他东西全都可以增幅。你满意的将物资收入戒指，然后拿起军刀走向那3辆法拉利，穿梭其间，把每辆车的轮胎都扎了个洞。几个大汉敢怒不敢言，你大摇大摆地回到车里。50神车继续出发。陆婉晴看着窗外被扎了胎的法拉利，忽然开口：话说，你就叫他小东西，没给他起个名字吗？你看了一眼全在后座上打盹的小猫头鹰，它喜欢夜里觅食飞翔，特点是无声，那就叫名字这种事以后再说吧。你打断了他。忽然，游戏主机的声音在所有玩家耳边同时响起，提示所有玩家注意，世界避障开始撤销，公路岔口开启。接下来你们遇到其他玩家的概率将大大提升，同时遇到资源箱和伏击野兽的概率也将大大提升。第一次受潮将在3天后爆发。组队、结盟、联合或许是不错的选择，当然如果你资源够多，装备够强，也可以单兵作战。你和陆婉晴对视一眼，都愣住了。你下车打开悬赏广场，之前大家觉得危险不大，都不愿意拿设计图换汽油，你把6把开山刀也放进了悬赏奖励里。受潮将至，很多人手里有设计图却没材料打造，图纸等于一张废纸。果然很快就有人联系你，我要换2把开山刀，3天的食物和一些药品。药品只有退烧药，其他没了。行，就这些，马上交易。交易请求弹出。你看了一眼对方放上来的东西，一张设计图纸，你爽快地摆上2把开山刀，20张烤馕，3升纯净水，10个苹果和军用速效退烧药。点击交易，交易成功。你打开设计图一看，小型弹药储备库设计图，有了这东西，很长一段时间都不用担心弹药问题了。这时陆万成发来一条私信：我妹妹现在还好吗？之前出了点意外，现在没事了。你刚想问她在哪里，一个新的交易
易请求弹了出来，你点开一看，居然是一张乌兹冲锋枪设计图纸。婉晴跟我说是你救了她，感谢的话我就不多说了。我刚得到这东西，希望对你有帮助，一定帮我照顾好我妹妹。行，3天后就是受潮了，给你一把开山刀防身，你放上一把开山刀和一些水果，点击交易，交易成功，你拿起乌兹冲锋枪设计图，增幅成功。乌兹冲锋枪设计图改良版轻机枪 M249 设计图，所需材料：精铁12、金刚16、碳钢13、白铜3、青铜4，这些资源你早就囤了不少。你从戒指中取出材料，立刻打造。全服公告：恭喜编号123271玩家林毅打造出杰出级热武器改良版轻机枪 M249。恭喜林毅，热武器 M249登上排行榜第1。一挺大菠萝凭空出现在你手中，你拎起来掂了掂，满意至极。管你什么牛鬼蛇神，来就给你一梭子。你抱着枪上了车，陆婉晴用崇拜的眼神看着你。你居然有大菠萝！继续上路，你刚踩下油门，后方忽然传来沉闷的牛叫声。牛！你疑惑地看了一眼后视镜，车速已经达到120公里每小时了，这绝对不是正常生物。3头身上布满厚重盔甲的巨牛正在车后穷追不舍。砰！车尾被狠狠顶了一下，你的防爆甲板只保护了车头，再被顶几下，50神车就得报废。你一把将大菠萝塞进陆婉晴手里，打！陆婉晴到底是警校学生，基因瞬间觉醒，她探出车窗，对着3头铠甲野牛就是一顿扫射。几秒之内，3头野牛全部倒下。你缓缓停车，走下去查看，只见野牛的尸体竟离奇消失了，地上只留下一块猩红色的结晶体和一块玻璃碎片。你走下车，拾起地上的2样东西，检测到普通防弹玻璃碎片，可增幅，是否增幅？这居然是防弹玻璃，增幅，增幅成功。普通防弹玻璃碎片，防爆玻璃8。你立刻打开车载装备功能，果然部件改装按钮不停闪动，载具普通玻璃可替换为防爆玻璃，是否替换？替换。504周的8块玻璃瞬间加厚了5毫米，从外表几乎看不出变化，但你知道这层防爆玻璃的防护力已经今非昔比。顺手捡回来的碎片都这么好用，你感慨了一声，随后看向手中那块猩红色的结晶体，检测到特殊材料灵魂晶石，可增幅，是否增幅？你瞳孔骤缩，灵魂晶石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不过你丝毫没有犹豫，增幅，增幅成功。灵魂晶石，灵魂精粹，一块散发着强烈红光的物体落入掌心，刺目得你根本无法直视，你赶紧将它收入粒子空间戒指，打算以后再慢慢研究。随后你拿出小型弹药储备库设计图，增幅成功。小型弹药储备库设计图，形态粒子弹药库设计图，形态粒子弹药库品级卓越，所需材料粒子尘埃8，形态金属1，金刚56，碳钢32。介绍：由形态金属与粒子尘埃打造，可重组任何形态，适用于任何枪械弹夹。卓越及专属唯一特性，可自动吸收周围环境中的制碳材料。你盯着最后那行字，呼吸都急促了。这不就是无限弹药？你点了根华子，深吸一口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。虽然拿到了设计图，但所需材料中的形态金属，你连见都没见过，这东西恐怕不简单。忽然，系统提示音响起，全区公告：恭喜编号3838438玩家秦坤获得杰出级冷兵器激光刃1430，冷兵器排行榜激活，3项主机功能激活，世界频道、国家频道、团队队伍频道开启。原来之前的聊天广场只是同一区域内的玩家，也就是说，现在你可以跟全球的玩家进行交流和交易。你顿时兴奋起来，看来形态金属还是有希望的。你点开世界频道，发现发言一次需要消耗10升汽油或等价物资，代价不小。随后切换到国家频道，每天限发10条，但不收费。丁，悬赏到账，熟铁1，丁，悬赏到账，白银1，丁，悬赏到账，升钢1。连续不断的提示在耳边炸响，你立刻反应过来，随着频道开启，悬赏范围已经从区域扩展到了全球，各类金属的价格必然会迅速暴涨。必须先下手为强。你当机立断，拿出暂时用不上的物资挂上悬赏：纯净水30升，野猪肉100斤，精炼汽油15升。作为荒路求生的必需品，没过一会儿就被兑走了大半，换回来不少金属，不过大多是常见品种，稀有金属寥寥无几。你只好继续开车出发，带着陆婉晴一路前行。沿途你遇到不少高等级资源箱，收获颇丰，其中包括3斤 TNT 炸药和一个急救包。为了犒劳陆婉晴，你特意拿出烤猪肉，但她这次没像往常一样狼吞虎咽，只是坐在那里愣神。怎么了？没胃口吗？陆婉晴站起身，神色黯然。我哥旧伤复发了，身边没人照顾，恐怕撑不了太久。林毅，明天帮我找到一辆车，我们就分开吧。你沉默了一瞬，点了点头，回到车内。你为了夜影一些食物，准备
休息。忽然，远处传来由远及近的引擎声，渐渐清晰。你瞬间困意全无，抄起沙漠之鹰走下车，猫着腰朝声音方向摸过去。只见一个男人浑身伤痕累累，靠坐在一辆熄了火的车旁，奄奄一息。你观察了一下，确认是华夏面孔，便走上前去。通过简短的交谈，你得知这人跟你同属一片区域，甚至还曾和你做过交易。后来在路上遭到了樱花国几个玩家的埋伏，被打成了这样。你把急救包递过去，男人摆了摆手，苦笑道：“不用了，我知道自己的伤活不过今晚了。”他顿了顿，目光变得有些恍惚。唉，要是能有根烟就好了。不过这荒郊野岭的，哪来的烟呢？一根华子递到了他嘴边，男人眼神瞬间亮了起来，颤抖着接过去，深深吸了一口。烟雾缭绕中，他的声音沙哑而坚定：“兄弟，我车上还有些物资，都交给你了。”你从他的车上找到一把毛瑟手枪和一升汽油，你微微一笑，这把毛瑟手枪居然可以增幅。男人又开了口，语气郑重起来：“我有一个心愿，华夏民族只要团结起来，胜利一定属于我们。帮我记住这句话，帮我记住这句话。好，我还有一个。”他从怀里摸出一个杜勒斯，费力地举起来：“帮我把这个交易出去。”你秉着死者为大的想法，点了点头：“我答应你。”交易页面弹出，那上面标注着杜勒斯惊喜款。你放上一盒华子，点击交易，交易成功。你心里嘀咕：什么叫惊喜款？这时男人用尽最后一丝力气，指着你手中的杜勒斯，嘶哑道：“注意，这上面有个孔。”声音戛然而止，你没有听清孔是什么意思。然而男人已经永远闭上了眼睛。你沉默片刻，找了一处空地将他安葬。好兄弟，一路走好。随后你走上他的车，点火启动，一切正常。你把一些物资放进背包，然后走回来，对陆婉晴点了点头。陆婉晴知道分别的时刻到了，她抹了把眼泪，一把将你拉上武林红光。1个小时之后，一样东西被丢出了车窗外。你平复着呼吸，问道：“你打算什么时候走？”从那个男人口中你得知，樱花国的人很可能很快就会追过来。你看了看天色，趁着夜色赶紧走吧，别耽搁了。陆婉晴点了点头，依依不舍地下了车，望着他驾车驶出视野。你拿出那把毛瑟手枪，增幅成功。毛瑟手枪典藏版沙漠之鹰，你拿起一看，弹夹里居然有16发子弹，比普通版足足多出7发。虽然你现在有了大菠萝，但论便携性，还得是手枪。特么的！樱花国玩家敢欺负我大华夏子民，来一个，我解决一个。此时，另一辆车里，陆婉晴给哥哥发了条消息：“哥，我已经在路上了。对了，你怎么能给我发位置坐标？”陆婉晴惊讶道：“我撞死了一头野兽，它消失后掉落了一个物品，一时半会儿解释不清，你过来就知道了。”随后，陆婉晴打开副驾驶上的背包，发现里面有一些食物，还有一把沙漠之鹰手枪。她愣住了，眼眶瞬间泛红。林毅居然把沙漠之鹰给我了。她一直以来的愿望就是拥有一把自己的配枪。她擦了擦眼泪，将手枪紧紧握在手里。你独自驾车行驶在夜色中，脑子里却在飞速运转。你很清楚，从现在开始，这场求生游戏不再是个人战场，而将是团队作战，甚至是国家之间的较量。一个人的力量终归有限，为了活着离开这里，你需要暗中扶持，培养华夏玩家中的尖端力量。陆氏兄妹无疑是眼下最好的选择，不仅因为义气，更因为这兄妹俩的运气实在太好了。脑中不断浮现那个男人临终前的话：华夏民族只要团结起来，胜利一定属于我们。你紧闭的双眼猛地睁开，苏醒了。猎杀时刻。没过多久，几辆车的声音越来越近，你迅速将武林红光藏进路边的灌木丛中，自己蹲在一丛荒草后面，屏息等待。几辆3轮车晃晃悠悠地停了下来，几个樱花国玩家跳下车，围着那座新坟指指点点。为首的是一个身材矮壮的男人，井上。一个手下凑上前汇报：井上大人，那个华夏人已经被埋了，车子和武器都不见了。八个！井上暴怒，抬手甩了属下2个大嘴巴子。要不是你们几个选了这几辆破3轮，怎么会让他在我眼皮底下跑了？那手下捂着脸委屈道：井上大人，3轮车是您说的情话呀！井上愤怒地瞪了他一眼，一字一顿道：你们几个给我把坟刨了，我要把它碎尸万段！你藏在草丛里，听得青筋暴跳，连尸体都不放过，几个该死的东西！要是2营长在身边，意大利炮早端上来了。你忽然一拍脑袋，从粒子空间戒指中取出一块沉甸甸的东西， TNT 高爆炸药，增幅过后的，足足半公斤。你毫不犹豫地点着引信，朝那群人中间甩了过去。几个樱花国人低头看到脚边滚来的 TNT， 脸色瞬间惨白，想跑来
不及了，你早就把控好了爆炸时间。一声震耳欲聋的巨响过后，烟尘弥漫，你从草丛中走出来，掏出沙漠之鹰，枪口对准残存的几人，颈上浑身是血，瞪大眼睛看着你。你居然没死，8个！你居然有炸药，你会后悔的！他身边一个手下厉声吼道：“话音未落，一道类似相机闪光灯的白光突然亮起，直接拍到了你的正脸。你眉头一沉，毫不犹豫扣动扳机。枪响过后，你弯腰捡起那个宛如 MP3 大小的机器，检测到影像传输定位器，可增幅，是否增幅？你虽然疑惑，但还是选择了增幅。增幅成功，影像传输定位器视野共享美瞳套盒，一个金属盒子出现在手中。至于刚才被拍了照，你也不是很在意。你清理了战场，收获6把各类冷兵器，其中最顺手的是井上之前用的一把太刀，虽然品阶不如寒风军刀，但好歹是长兵器。正所谓1寸长1寸强，1寸短1寸险。此外还有汽油、水源、食物，你通通收入粒子空间戒指。如今对你来说几乎什么都不缺，唯一缺的只有子弹。为了安全起见，你又往前开了100公里才停下来休息。你拿出刚增幅得到的视野共享美瞳套盒，打开介绍，视野共享美瞳，双方各佩戴1枚后，可实时共享对方视野。你直接惊呼出声，好家伙！你看向正在车顶熟睡的夜影，轻手轻脚的给小家伙戴上1枚美瞳。下一秒，你的视野中竟然出现了另一幅画面，你看到了自己的脸。你赶紧将夜影放到车外，通过共享视野反馈的画面，你清清楚楚的看到了夜影在车窗外看到的一切，就仿佛自己亲眼所见。要是夜影长大了，我岂不是能360度无死角？这时你忽然想起那块灵魂精粹，你从戒指中取出来，发现夜影似乎对这东西非常感兴趣，一直兴奋的蹦来蹦去。你试探性的把灵魂精粹递过去，夜影一口吞下，似乎非常满足。然而没过几秒，他突然昏厥过去，你顿时慌了神。不是吧，搭了一样特殊材料就算了，还把夜影给喂死了。检测到幼年毛腿鱼鸮普通基因，可增幅，是否增幅？普通基因？难道还有更高级的？你眼前一亮，增幅，增幅成功。幼年毛腿鱼鸮普通基因1级成长基因，2级迅捷基因。提示：基因增幅改造需8小时，期间尽量保持休眠。增幅过程中若被打断，将对增幅者产生不可逆转的永久伤害。恭喜宿主成功达成系统条件，触发新功能点缀。一连串的系统提示在脑海中回荡，你来不及查看新功能，赶忙低头看向夜影，只是睡着了，呼吸平稳，你松了一口气。系统，基因增幅有什么用？基因增幅至6级后，可激发生物返祖特殊能力，即将各种动物的天赋能力增强数倍。夜影的特殊天赋为弱化黑暗，能在完全黑暗的环境中捕捉一切信息，即夜视能力。你满意的点了点头，随后开始研究新功能。点缀，点缀功能，点缀过的物品将与宿主进行绑定，绑定后该物品无法对宿主造成伤害。消耗，每次点缀需消耗1天使用权限，仅可点缀可增幅或已增幅的物品。检测到典藏版沙漠之鹰可点缀，是否消耗1天使用权限进行点缀？点缀，点缀成功。典藏版沙漠之鹰已与宿主绑定。你犹豫了几秒，要不试试？你举起沙漠之鹰，枪口对准了自己，砰！枪响过后，你发现自己毫发无伤，你大笑起来。那要是把所有武器都点缀了，我岂不是无敌了？提示：仅可点缀可增幅或增幅过的物品。笑声戛然而止，你摸了摸鼻子，还以为自己要天下无敌了。你靠在座椅上，理清思绪。现在你有2个目标：第一，收集形态粒子弹药库的打造材料，在兽潮来袭之前造出来，有了无限弹药，才能扛住兽潮。第二，大量收集灵魂晶石，增幅囤积灵魂精粹，为夜影继续进化做准备。你打开国家频道，发现不少势力已经开始招兵买马了。赵氏集团大量收购金属物资，诚招各界优秀人才，军人优先，有武器装备者优先，优异者可分配武器。你没管这些，直接发布了一条悬赏，重金收购形态金属，不论大小，不论体积，食物、水源、能源、冷兵器，一切皆可交换。很快，一堆私信涌了过来，你快速筛选。一条消息引起了你的注意，林毅到了，形态金属我有。你心跳加速，立即回复，可以看看吗？如果是真的，我愿意重金兑换。交易请求弹出，你点开一看，居然真的是形态金属。你想要什么？我这里除了热武器，基本都有。对方想了想，发来一串清单：匕首2把，弯刀1把，伞兵刀1把，再加6天的食物和燃油。你要是能拿得出来，形态金属就归你。成交。你将武器和6天份的资源摆上交易栏，点击确认，交易成功。一块密度极大
大的金属落入掌心，沉甸甸的，材料齐了。检测到卓越级形态粒子弹药库设计图，已满足打造要求，是否打造？打造。全服公告，恭喜编号123271玩家林毅成功打造出全服第一件卓越级武器装备形态粒子弹药库，获得10000声望值奖励。你取出几块金属矿石和2斤 TNT 高爆炸药投入弹药库，顶部立刻浮现出一个虚拟列表，可制造9毫米手枪微冲子弹1200发或556毫米枪械多用子弹500发。你思考片刻，选择打造450发556毫米子弹和50发127毫米子弹，大菠萝用556，沙漠之鹰用127。你取出沙漠之鹰的普通弹夹，已经不需要这种了。形态粒子弹药库微微震动，瞬间重组成了沙漠之鹰弹夹的形状，50连发的典藏版沙漠之鹰。了解一下，你重新启动车子，继续往前行驶。大约1个小时后，前方路面上出现了一个银白色的箱子，在阳光下闪闪发亮。这难道是白银资源箱？你揉了揉眼睛，确认自己没看错，这还是你第一次遇到白银级别的资源箱。简单观察了一下四周环境，你拿着金锤走下车，金锤砸白银资源箱，只需要一锤，你挥锤砸下，资源箱轰然炸裂，里面滚出4个圆滚滚、黑乎乎的东西。你走近一看，检测到银河真空胎4可增幅，是否增幅？银河真空胎由21世纪比利时太空科研研究所设计的超未来概念轮胎，将耐磨与防滑性能开发至极致。增幅成功。银河真空胎3防，真空胎防爆、防烧、防扎。你的50红光现在除了车身防护还不完整之外，最大的弱点就是轮胎了。至于防爆玻璃，你之前已经用沙漠之鹰试过了，连痕迹都没留下。你打开车载装备功能，4个车轮图标上不断闪动着可替换标识，毫不犹豫替换。4只崭新的3防真空胎稳稳装上了50红光，轮胎有了3防，你信心满满，继续向前行驶。转眼到了第3天，受潮倒计时1小时，你早就开始寻找易守难攻的制高点了。找到一处地势开阔的小高地后，你又花了2个小时收集4周的木材堆在左侧作为掩体。50红光停靠在掩体后方，你正在做最后的检查，车内突然响起2声清脆的叫声，小家伙醒了。你收起保养好的大菠萝，拉开50的车门。妈妈，你浑身一僵，车里坐着的不是叶影，而是一个3、4岁模样的小女孩，大眼睛圆溜溜的，正冲你甜甜的笑着。说实话，要不是刚拉开车门就听到那声妈妈，你那把50连发的沙漠之鹰怕是已经吐出火舌了。小女孩见你愣在那里，又张嘴喊道：“妈妈，我饿。”你整个人都呆住了，不可思议的从戒指里取出一根精肉火腿递给她，同时在脑海中疯狂呼叫系统。系统，这小女孩到底跟我什么关系？该不会是叶影吧？正是，基因增幅本就充满不确定性，虽然这种概率极小，小到几乎可以忽略不计，但由于增幅过程中受到宿主血液的影响，毛腿鱼鸮的形态发生了细微改变。你望着正在狼吞虎咽的小女孩，嘴角抽搐。你管这叫细微改变？幼年期毛腿鱼鸮每天只能维持人类形态很短时间，其余大部分时间仍会保持猫头鹰本体。你一时不知道说什么好，直到余光扫到受潮倒计时35分钟，你收敛心神，蹲下身看着小女孩：“吃饱了吗？”小女孩使劲点头。喝水。你反手从戒指中取出一瓶矿泉水，小女孩立刻接过去，咕咚咕咚灌了几大口。谢谢妈妈。你深吸一口气，那个宝宝啊，还是叫爸爸吧。爸爸。此时你已经无所谓叫什么了，只要不叫妈妈就行。你忽然想到一个关键问题，你还会飞吗？毕竟视野共享美瞳可不能浪费。小女孩冲你笑了笑，下一秒一道白光闪过，一只猫头鹰振翅冲上了夜空。现在是凌晨，四周漆黑一片，什么都看不见。可随着夜影发动弱化黑暗天赋，你通过美瞳反馈的画面中，周围的环境瞬间亮如白昼。画面显示夜影已经飞到了100米高空，你心中一沉，通过他的视角，你清楚地看到大量怪物正在四面八方渐渐浮现，密密麻麻。受潮已经开始了吗？你攥紧了枪，这规模，周围起码有几百只。不过冷静分析之后，你判断受潮现在还处于生成阶段，倒计时也还有半个小时，只是通过夜影的超级视力才提前观察到罢了。忽然你发现画面里的夜影竟然急速俯冲，直接朝怪物群扎了下去。回来，危险！你大喊一声，跳上50红光就往那个方向冲。可开了还没10里路，你慢慢停了下来。美瞳画面中，夜影周围的怪物已经全部倒下了。你目瞪口呆，这也太猛了吧！你让夜影收集怪物掉落的东西，自己马不停蹄地赶过去汇合。这时，一条私信弹了出来。
发送者陆婉晴。林毅，受潮马上开始了，你那边怎么样？我从老哥那儿弄到了15发子弹，交易给你吧。一个交易请求随之出现，你犹豫了一下，拒绝了。我这边很好，受潮已经过去了。你哥的伤势怎么样？好多了，我哥组建了一支队伍，成员几乎都是退伍军人或者从事安保相关职业的人。你要不要加入？暂时不用。好，如果你需要什么材料或物资，跟我说，我一定帮你弄到。你思考了一会儿，眼下你确实还缺些东西，打造子弹需要的各种铅性金属，还有炸药、火药之类的原材料。你随即给陆婉晴发了一份清单过去：碳钢、木炭、无磷铅、硼矿石、火药、炸药。末尾补了一句：这些材料有多少要多少，定金先付你一部分。你打开交易界面，放上2把开山刀。好，弄到了，第一时间给你。此时距你2000公里之外，陆婉晴坐在车内，心里始终有些不安。对于哥哥新组建的队伍，他总觉得还不够稳当。哥，这几个新招的队员怎么样？能信任吗？陆婉成回头看了一眼正在持武器布防的队员，沉声道：这不是信不信任的问题。如果我们足够强大，能拥有更多的兵器，甚至是热武器，那么他们一定是可信的。相反的话他没有说完，但陆婉晴已经懂了。他点了点头，五菱宏光一脚刹车，停在了一处荒野上。你刚下车，一个小小的身影就飞扑过来。爸爸，我收集完所有东西了，怎么样？有你喜欢吃的金石吗？小女孩嘟着嘴摇了摇头，一个都没有。你走过去查看战利品，一共7、8件，其中赫然有4枚灵魂晶石。你一拍脑袋，还没增幅，难怪小家伙认不出来。你先将所有东西收入粒子空间戒指。受潮正式开始还有13分钟，你盘算着夜影的高空搜索能力是独一无二的优势，应该趁机多收集一些灵魂晶石。你很清楚这东西将来一定会涨价，随着一次次受潮袭击，地穴怪物的实力必然逐次增强，到那时候再想囤积就难了。你立刻给夜影下达任务，去前面找地穴怪物，发现了就干掉。夜影振翅冲上夜空，通过视野共享美瞳，你看到了一处10几人的避难营地，其中有3位身着军装的男人，为首的一个手持工兵铲，另外2个仅拿着粗大的树枝当武器。不远处，几个黑色的身影正朝营地方向缓慢逼近。班长，其中一个年轻士兵语气焦急：这次受潮，就凭咱们手里这些家伙身，恐怕很难撑过去。夏征，班长理解你的心情，但我们是军人，面对受灾的群众，军人的天职是什么？夏征挺直腰板，保卫国家，守护人民，尽职尽责，任劳任怨，不抛弃，不放弃。班长满意的点了点头。待会儿你们俩守在我身后，绝不能放过一个漏网之鱼。是，班长。听到这番对话，躲在篝火后面的一群青年男女却无动于衷，其中不少人的目光都望向人群中央一个染着黄毛的青年齐明。一个女孩怯生生的开口：齐明哥哥，要不把团队里的武器先支援给3位兵哥哥吧，毕竟他们在前面挡着。放屁！齐明劈头骂道：他们为什么没有武器？还不是自己不够努力！你再多嘴，我就以团长的名义把你踢出队伍。齐明是华夏国的网红，有不少死忠粉，在原来的世界里习惯了衣来伸手饭来张口的日子，到了这求生游戏中，他依然享受着同样的待遇。周围的女粉丝立刻跳出来帮腔：齐明哥哥说的对，你就是个吃里扒外的贱骨头，你在这狗拿耗子，多管闲事，是想趁机让齐明哥哥注意到你吗？不要脸！这一幕落在3名军人眼中，让他们脸色难看至极。班长沉声道：夏征，去把那个说话的女孩接过来，好好保护。是，班长。而这一切通过视野共享美瞳，你看得一清二楚。特么的，你咬着牙低声骂了一句：既然没人管你们，那我来。就凭那3名军人的品质、心性和觉悟，你可不想让他们为了保护这帮扶不上墙的玩意儿战死。你随即给夜影下达指令，保护那几个军人，但不要完全暴露实力。毕竟在这个求生游戏里，如果夜影的恐怖战力被人知道，你很可能会被群起而攻之。几声狼嚎从远处传来，由远及近，此起彼伏。班长，是狼群。夏征脸色骤变，变异巨狼群。大个子瞪大了眼，我的娘啊！目测得有几百只。班长，这下我们要玩完了。夏征，大个子，听我命令。班长一把拉过已经瘫软的苏暖，将他推到身后，带着这位女同志后撤。3人迅速依托地形退到一处高坎后面，避免腹背受敌。在原来的世界，狼群畏惧火焰，但这里的地穴狼看到篝火后，不仅没有退缩，反而更加亢奋，仿佛他们对火光充满了憎恶。狼王一声长嚎，几10只地穴狼径直冲了过来。3名军人握紧手中简陋的武器，准备殊死搏斗。然而身后那群人却尖叫起来。齐明不断把自己的女粉往外推，去挡住他们，这是你们得到我青睐的好机会，我和你们共进退。班长脸色铁青，转头沉声呵斥：都给我闭嘴！然而就在双方即将正面接触的瞬间，一道白色的小小身影凌空掠过，稳稳落在狼群和军人之间。3名军人定睛一看，居然是个小女孩。
孩。班长大惊失色，不顾队形就要往前冲去救人，然而小女孩伸出小手往前一挡，奶声奶气的开口：“那个，我先讲2句。”她叉着腰，对着对面黑压压的狼群一字一顿的说：“你们已经被我包围了。”冲过来的班长傻眼了，躲在后面的齐明团队惊呆了，而屏幕前的你笑了，不愧是我从蛋养到大的闺女。像我，3个军人面面相觑，不是说老人和小孩不参与这次求生游戏吗？然而更诡异的是，狼群似乎真的被震慑住了，一动不动地盯着眼前这个小女孩。3名军人见状，也立刻停下了动作，屏住呼吸。又是一声嚎叫，打破了短暂的宁静。狼王再次下令，几只地穴狼率先发难，恶狠狠地朝小女孩扑来。该死！班长挥起工兵铲准备冲锋，就在这一刻，篝火骤然熄灭，一道白色身影凌空而起，在几个黑影之间飞速穿梭，电光石火之间，白影与黑影同时落地。离得最近的班长都还没看清发生了什么，只见地上已经赫然躺着几具狼的尸体，他正准备松口气，又一声嚎叫炸响，几个同伴被杀，剩下的几百只地穴狼瞬间暴怒，眸子通红，黑压压的朝小女孩涌来。小女孩犹豫了，她谨记着你下达的指令，不要完全暴露实力。面对这么多敌人，她不知道该不该全力出手。眼见狼群就要扑倒小女孩，一辆50红光轰鸣着从黑暗中冲了出来。爹来了！小女孩看到你，满脸惊喜。天不生我夜影，公路求生，万古如长夜。你一脚刹车，猛地推开车门，听我召唤，爹来一杆大菠萝。M249轻机枪出现的瞬间，子弹化作黑夜中一颗颗流星般的光束，全面倾泻向冲来的地穴狼群。因为有了夜影的共享视野，在弱化黑暗的加持下，你打出的每一颗子弹几乎都是精准打击，即便是隐藏在大后方的一头白狼也未能幸免。M249轻机枪，班长只听了一下枪声，立刻判断出型号，这是正规部队步兵才会配备的枪械。3人对视一眼，眼中充满了惊喜。大菠萝已经连续开火超过1分钟，班长忽然反应过来，这枪的标准载弹量不过100发，这1分钟打出去的早就不止100发了吧？他顾不上多想，抓起水壶冲到你旁边，直接往枪管上泼水降温。你本来也正发愁，有了形态粒子弹药库，你可以连续射击几百发，但枪管可不一定顶得住。及时雨啊，老哥！你由衷感激。躲在后面的齐明也看到了这一幕，他眼珠一转，压低声音对身边人说：“大家都听着，等战斗结束，全冲过去捡受潮爆出来的资源装备。”女粉丝们立刻进入舔狗模式。齐明哥哥说的对，这受潮本来就是我们的，掉落的装备本来就应该属于我们，要站在道德制高点，狠狠谴责他。听到所有团员对自己马首是瞻，齐明露出一抹阴妇的笑容。不到5分钟，几百只地穴狼就只剩下不到30只，班长松了口气，30只的话，就算大菠萝没了子弹，他们也能应对。然而就在这时，身后突然传来一声低沉的嚎叫，你猛地回头，倒吸一口凉气，反手掏出沙漠之鹰，一头体型远超其他狼的白色巨狼正从暗处缓步走出，快干掉它！出于对职业军人的信任，加上系统点缀的功能特性，你毫不犹豫地将沙漠之鹰抛给了班长。这才是真正的狼王，之前被打死的那头不过是替身，真正的狼王一直藏在暗处窥伺。班长还没来得及反应，狼王骤然暴起，直扑大个子的头部。你闭上了眼睛，不忍看这一幕。千钧一发之际，夏征猛地扑出来，将大个子推开，狼王的利爪落空，但迅速调整，对着夏征就是一爪。他的身上顿时多了一道深可见骨的伤口。眼见战友为自己受伤，大个子红了眼，咆哮着站起来：“我跟你拼了！”狼王张开血盆大口再次冲来，砰砰砰砰砰砰，6声枪响，连续而精准，全部命中白狼王的要害。狼王庞大的身躯重重栽倒在地。你看见还有最后2只地穴狼抽出寒风军刀就冲了过去。然而跟想象中不同，这把削路面如切豆腐的军刀砍在地穴狼身上，竟然感到了明显的阻力。你也顾不上多想，几刀了结了他们。你赶紧把困倦的夜影抱回车上，转身就朝夏征跑去。谁有止血药？谁有绷带？快拿出来！班长望向众人，却见齐明手里赫然握着你的沙漠之鹰。班长瞬间暴怒：“你还是人吗？那是救命恩人的枪！这个时候你们居然做出这种事！”原来是齐明趁班长检查夏征伤势时，派人偷偷拿走了沙漠之鹰。齐明拿到了枪，丝毫不把班长放在眼里，阴阳怪气的笑了一声：“哼，老子忍你们很久了，现在枪在我手里，我看谁他妈再敢对老子吼一声！”真有意思啊！你冷笑一声，手里拿着军用急救包缓缓走过来。齐明见你过来，换上一副殷勤的嘴脸，对身后的人吩咐道：“这次受潮爆出的东西不少，还等什么？赶紧去捡！”团员们立刻开启舔狗模式。齐明哥哥说的对，这受潮本
本来就是我们的。掉落的装备本应该属于我们，要站在道德制高点，狠狠谴责他。齐明满意的点头。先别管这几个人，所有团员都去捡装备，5分钟后集合。你看着拿着你手枪耀武扬威的齐明，会心一笑，丝毫不慌。你从戒指里取出一根华子，悠然点上。你人还怪好的嘞。你吐出一口烟圈，还叫人帮我捡物资。齐明脸色一变，特么的，谁让你抽烟的？你歪头看向他，哟，说话还怪冲的嘞。信不信我开枪打死你？齐明举起沙漠之鹰对准你。不想死的话，给我老实点，去把那挺轻机枪和那个小女孩抱过来。这时团员们也捡完物资回来了，一个个排着队向齐明汇报收获。这次受潮爆出的资源种类极其丰富，武器、稀有材料、水源、食物、能源，应有尽有。齐明大笑几声，又恶狠狠地看向你，快去拿！听不懂人话吗？老子现在就爆了你的头！班长和大个子已经给夏征处理好了伤口，闻声怒骂：你们还是华夏人吗？他在最关键的时刻救了我们所有人，是我们的恩人，滴水之恩涌泉相报。你们的父母是怎么教你们的？你却缓缓摇了摇头，声音平静的可怕。不准确来说，我这次救的只有你们3个人。话音落下，你嘴角浮起一抹嘲讽，寒风军刀凭空出现在手中，你大步朝齐明走去。军刀对沙漠之鹰，这怎么赢？班长和大个子脸色大变，连忙大声劝阻：算了算了，都不容易。齐明嘴角翘起一抹得意，小子，你现在跪在我面前，从我胯下钻过去，我可以考虑收你当个马仔，不然的话，后果自负。身后的团员也放声大笑。姐妹们，我敢打赌，这孙子过来就得跪下磕头认错。你们这是打算共进退了？放屁！我们就是齐明哥哥身上的一块肉，共进退。你看不起谁呢？你听完，轻轻点了点头。行，无药可救。下一秒，你化作一道黑影。说时迟，那时快，齐明身边的人只觉得眼前一花，再定睛一看，自己身边已经空无一人。齐明愣住了，发现周围只剩自己一个。你别过来，我要开枪了！他浑身颤抖，举枪指着你。你一步一步走向他，面带微笑。我倒要看看你有多努力。砰！沙漠之鹰吐出火舌，子弹直奔你而来。班长等人倒吸一口凉气。然而你不仅没事，连血迹都没有。特么的，为什么会这样？齐明面如死灰。砰砰砰！又是3枪。你依旧面带微笑，纹丝不动。你打够了没有？你平静地问。现在轮到我了吧？一道黑色刀光划过，你收刀转身，头也不回地走了。班长看着你脸色平静地走来，不自觉脊背发凉。不过齐明团队的所作所为，3位军人一直看在眼里，也只能说是自作孽，不可活。班长主动上前一步，伸出手，我们恐怕全得交代在这。你握住他的手，华夏有了你们，才有了我们的今天。大个子也走了过来，一脸钦佩。兄弟，你太厉害了！我们最好的装备，也就是工兵铲，你居然能扛出 M249轻机枪。使用了军用急救包后，夏征的伤势已无大碍，你也毫不吝啬，取出野猪肉，和3位军人围坐在篝火旁一起大快朵颐。几人边吃边聊。你得知他们3人都是炊事班出身。话说国家频道都开了，你们有联系上华夏大部队吗？班长摇了摇头，没有。我们几乎每天都在世界频道发消息，但发现了一个很诡异的现象。你顿时来了兴趣，什么现象？除了全国的现役武装力量，进入这个游戏的军人好像全是炊事班和退伍军人，没有一线战斗部队。你默默把这条信息记在心里，这将来可能会是至关重要的情报。你其实已经想好了下一步，组建自己的团队。你看向班长，战略性集结的任务就交给你了，武器、食物都包在我身上。班长脸上露出惊喜，但随即又愁了起来。我们的人散落在各处，没有位置坐标，想要集结起来太难了。定位的事，你站起身，我现在就去解决。你立刻给陆婉晴发了一条私信，你现在在哪？你要过来吗？要来的话，我把我们这边的定位发给你。果然，陆婉晴能那么快找到他哥哥，说明他们一定掌握了定位的方法。你在心里打起了算盘。随后你发了条消息，把沙漠之鹰交易过来。陆婉晴没有丝毫犹豫，一条交易请求随即出现。你点击接受。检测到沙漠之鹰手枪可点缀，是否消耗1天使用权限进行点缀？点缀，点缀成功，沙漠之鹰已与宿主绑定。随后你取出10发127毫米子弹，连带着沙漠之鹰一起放进交易栏。这10发子弹你收下。另外，我有件事要请你帮忙。什么忙？你尽管说，能办到的我一定帮。你把接下来的计划详细发了过去。我知道了，之后我会把定位发给你。结束聊天后，你看向这次受潮掉落的2件武器。增幅
幅成功，30军刺现代化，多用军刺50柄，增幅成功。末影刀精铁包钢，末影刀50把，全部收入粒子空间戒指。另一边，陆婉晴走到哥哥身旁，哥，我有件事跟你商量。没过多久，一条私信发来：林毅，你要集结组建团队，对，你们愿意加入吗？这是一次机会。陆万成沉默了几秒，好，我和妹妹决定加入。我没什么野心，只想带着妹妹活着回到现实。